行程接近尾声，一路上表现出色的21年老爷车却遇到了第一次危机，在深夜的大兴安岭深处爆胎了。深夜路边摆摊了。漏油了。前进顶的位置。哎，这好使。说这好使。听是啥声？听啥声？哦，后轮不离地了吗？不是，那你这悬挂是咋的？你不是悬挂该废了吗？不能啊，操，后轮都离地了。嗯，这是啥情况呢？它这个再往上升，这也就废了。那几个车借个前进顶。谢谢啊。一样的吗？我这个偏了，坏了，坏了，使不上劲了。正常直塌，我直下摆臂。你这种的，你直吧，往哪？你这好有经验呢。但我哪这么幸运，一截就截在洞里。这个，把脚踹。OK， 行，那我们回去。哎，谢谢啊。